AMD 的显卡坞终于是能用了。跑分来说，连接显卡坞的分数绝对是正常的。这块显卡坞支持反向充电，也有不错拓展功能，之后会详细评测一下。这次直播测试的是内屏，损耗比较大，之后会接外屏再测试一下。之前这款工程机是寄回去之后没有升级啊，直接换了一台这个内测机，因为升级失败了，显卡坞没那么好搞。后面就是试玩，片尾有惊喜。1080p 的超级画质，开这个超级性能档的 FSR 2.0 mod。我都干不了这个。直接发现我了。又引刀了吗？是1080p， 然后中文里啊，还没开高啊，中文里，然后都是低啊，低画质啊。这也是1080p 的中贴图，低画质啊。帧数肯定是比那个核显高一点，但就高那么一点一点，核显应该是30帧嘛，显卡坞就跑到40几帧了，属于比较失败状态，四五十帧的，就比较失败的。极端画质的 1080p 啊，这个游戏手柄有点问题，就拿这个键盘来直接试一试啊。这个是学习版的啊，它一个存档是直接送50红光的，不用你自己去搞了。1080p 200，极高啊，极高，超高，超高吧应该是。反正没法再高了啊！正常人应该不会这么玩吧？显卡坞是1080太阳，太快了。现在是1080p， 然后是120%渲染，然后是三级画质。没有开三高画质，三高画质不是三级，三高画质。这他娘的界面一枪我就死掉了，这应该是有点牛逼啊。四倍能开四倍吗？欧文机要是不行吗？还是能玩的啊，就不说极限，就至少是能玩状态。比这个核显是好了太多了。智狼 1080p 最高画质啊，最高。这完全没问题了。我的技术有问题啊，我的技术有大问题。哦不对，现在 720p 的状态啊。但是能跑到这么高帧数，画质应该还是可以的，也不错了，这么高帧数，显卡坞应该是效果的，没什么问题啊，又不错了。现在是老头环 1080p 的高画质啊。左边这个跳是非正常现象，我这边是实际上来说是不跳的。CPU 可能有点不够，导致这个帧数上不去也是有可能的。啊，左边直接接黑屏了，天哪！这个还是再多测测，这显卡坞兼容性或者传输内屏损耗来说，我个人觉得比5-03好一点了。